想要传送一封简讯给你，我好想好想你，想要立刻打通电话给你，我好想好想你。每天起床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好想好想你，无论晴天还是下雨，都好想好想你。每次当我一说我好想你，你都不相信。但却总爱问我有没有想你。我不懂得甜言蜜语，所以只说好想你。反正说来说去都只想让你开心。好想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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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真的真的好想你，不是假的假的好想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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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够力够力好想你，真的西北西北好想你，好想你。